影《海底总动员》的场景要到哪里找？现在土城千岁路一带，海洋里丰富的生态景观，各式鱼类悠游其中的感觉，通通都在 3D 立体彩绘墙面上。争取彩绘墙面的皮塘里里长邱显俊表示，皮塘里有半数属于工业区，墙面都是公司行号的，具有广告效益。为了整体的环境营造，当初拿着三份彩绘案构想，一家一家拜访，争取厂商无偿提供墙面。现在要画这个 3D 立体图，最重要的是最困难的是，因为你要画在很明显的地方啊，可是你要很明显的地方，这些厂家或者住家他们可以作为广告之用啊，你如何打动他们愿意提供来给市公所 3D 立体图啊，来美化环境的时阵哦，你怪平时里长你有所作为啊，你告诉大家这些厂家这些老板或这些住家沟通啊，同意他们会同意我们来画。里长用心争取的 3D 立体墙面彩绘，最要感谢新北市议员彭成龙和江宜珍拨下经费，力挺地方基层建设，让千岁路的墙面上有了蓝色海洋点缀。光是居民每天进出都能感觉到这之中的改变。我们觉得住在这里很幸福，因为我们里长真的是很为我们里民尽心尽力。像这样巷子以前的话，因为墙壁毕竟是私人的，然后他也没有美化，那出来就是一片灰色灰茫茫的，但现在做成这样子非常美化，然后一个海景在这里，我开门就是很舒服，赏心悦目，然后在这就每天成为网红拍照的地点啊，住在这里就是很舒服。之前经过的时候旁边都是就是然后旧旧的这样子，可是这几次这样经过就怎么变了，然后路上就是会有那个好像海洋的地上那样子，然后墙面上也画的就很缤纷很活泼生动这样子，就觉得整个这样就让人觉得说精神很好这样子。蓝蓝的海底世界像是带有魔法的仙女棒，点亮皮塘里历史悠久的工业区，注入新生命，让社区亮起来，带来更多丰沛活力。数位天空新闻新北市土城采访报道。